其实蔡老师，我还真是文学专业的。您刚刚不是读了好多作品吗？但是我读文学，我又不怎么读作品的，我觉得我又不合格哦。您说的那些作品，我大部分都没读过。我真的，我讲出来很害羞的。你看我平时说话都说很多错别字的，然后成语都是颠三倒四的。就是你看表面上读的博士了，但其实是一个很无知的人。我觉得在文学这一块啊，我真的是这样觉得。但是另外一方面，我没有学过教育学，我觉得我对教育是有感知的。这个，对，这个是可能就带学生带孩子是吧？不是说带啊，没事可以提的，不是，但是就是说那个教育学，其实教育本身是科学嘛，教育它是一个科学，它也是个艺术，它其实它里面最核心的东西本来就是一个面对的是一个人的成长的问题，它就是说我们人要把自己当一颗花。你要不断的去养一下自己，你不是说把自己当一个工业品，你就甘于被生产出来，然后甘于放在一个位置。其实我觉得您俩就是刚刚蔡老师和那个小英，刚刚就已经充分的展示了那种很自在的生命状态哦。本身我就觉得跟我的教育观念是完全吻合的。对，对对对，是的，就一个人，啊，就一个人，他如果活到了自在的份上，其实文凭没什么重要的。但是现在恰恰就是拿文凭那样的一个骨头挂在前面，然后驱赶着好多好多那种活泼可爱的生命哦，就然后家长也信那些东西，所以我倒是觉得，有些东西可能真的是到了要去坐下来想的时候了，就是我们有可能真的是在盲从很多东西，就生命不应该是被浪费太多的，就我们可以玩玩不是浪费。我们可以做自己喜欢的事情，但是我们不应该损耗得太厉害。这个其实还是有点触目惊心的，我觉得是。就是在我觉得我们在谈这种另外一种可能的时候，可能也会有人讲啊，那你们是不是觉得啊，我们有这方面的天赋啊什么的？您会这么赞同吗？他会觉得啊，我没有天赋啊，那所以我们有另外一种可能啊。然后那现在可能有人会觉得，因为太多的人特别容易看到自己的局限性和困境，然后看到自己多样的可能性，这个确实是需要仔细的去体会。我觉得从教育学的角度来讲，我们一般说从学习的角度来讲，哈，有三种学习资源。第一个是跟人学，那就是找老师，啊，我们现在家长大量的花的时间都是替孩子找老师，然后甚至到学校去找关系，然后怎么样配备更好的班主任，对吧？孔子说"三人行，必有我师"。然后除了跟老师学，还有跟同伴学。我们现在跟同伴学习这条路啊，其实堵得比较死，对，因为太强调竞争关系嘛。那么第二点呢，是跟什么学呢？就是跟物学，跟物质的东西。比如说，我们要配备教材，我们有很多的学习资源。刚才您也讲到了这个物，我偶尔在您那看到了一些这个点睛之笔，就跟那，所以我们要去配备很好的学习资源，包括今天的网络资源，对吧？第三个是最容易被人忽视的，就是跟自己学，叫自学嘛。对，那么最重要的就是通过反思。我今天干了这么多活，晚上在临睡之前，我能不能再反刍一下，哪些事情该干，哪些事情是不该干的？然后明天我就有一种新的那个按照新的选择标准来重新去选择。所以跟人学、跟物学、跟自己学构成了这种三种学习的这个方式。那么这个呢，我觉得大家也可以想一下，那我自己最擅长跟什么人学？我其实说过，就是我们情商为什么要高。我们强调高情商的时候，主要是强调去跟别人学习，所以你要跟人搞好关系啊。可是我在这方面实在能力差的话，我能不能跟后面两种学习啊？其实学习真的可以无处不在。我相信蔡老师在40岁的，您是在40岁的时候，从义务就是什么也没学过的时候开始画画，对吧？不是，这个那是说错了。谁说我是？40岁是做。跟，就是到底我们怎么样开辟这条可能的道路我觉得每个时间都可以，只要你此刻一转念，你就可以，你就可一以，转念啊。对，你就一转念，我可以尝试这个，不是天生的。你说他都齐齐的来，他不会，你会擅长于这样的，做这种事，可能有擅长，有优势，有劣势哦，但是不妨碍你，你不会365天全都闲着干，我干不干干，你总有几种可能性，从身边我能做的开始，你可以啊。你像我没出息，我也想过，我可以开一个小饭店，我煮面条，我就做好我那个小店面，
我也有这种，我不是尖山的想法，我没有那么大啊。我就说烤红薯，我是不是把我的烤白薯都给吃了？我买个冰棍儿，我那个时候我们58年的时候，我们自己挣学费，我去做工，我挑砖，我挣学费，我当那个基建工人，我行不行？行，我被训练了，能担多少斤我知道了，我能不能锤十方？我能锤多少？我比我妹妹都锤的要多，但是我妹妹她锤不赢我的时候，她就把她那个十方，就里面放一个大石头，然后鼓鼓囊囊把这边裸住，看上去好像平了，做了假，这不能做假。但是你知道，这也是你不影响你做最粗糙的工作，我能养活自己。这我试过了，就58年就试过了，我可以锤十方，我可以挑做小工，做小工嘛，那基建就是做小工嘛，这个可以，到工厂去我也能，但是我不喜欢。但是你的喜欢慢慢的就在事情上面多种选择里面出来了，哦，原来我最喜欢的还是读书。那你读书去了，我最喜欢的事儿是画画，那我想方设法我也要逃离很多东西，我制造我的很多的机会，我要亲近，拿我拽住这个笔不放啊，我就想，我就祈祷神啊，你给我这个笔吧。我说我不能，你给我，我不像那个江郎那样，梦中人赐我彩笔，那我没有那种奢望。他已经做过了，梦中人也不会来给我一支笔。我说神啊，你给我一支笔。现在我已经被分配到文化馆了，你求你不要让我手里这个笔又离开我。我这么祈祷。我就只剩下祈祷了了，我还是知道我喜欢这个笔，我能表达的比在土地上挖土要强一点，但是土地上也是画画呀，我能把大地看成诗章，那我也可以写啊，但是这些写诗也好，画画也好，它不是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事情，就是养我自己。我觉得我舒服了，我干了，它是最大的利好，它最大的利好。我此刻舒服了，我此刻舒服了，事情很多啊。我那个时候做的最好的工作是负责任的工作，是当了半个学期的卫生委员。当卫生委员在我们学校第一师范是个很红色的摇篮啊。第一师范，你上舞台，出身不好不能上舞台了。我对母校不敬，那不能说了哈，不，这个些我都不说了。就是说，你当卫生委员半年下来，你不能当，因为卫生委员牵涉到要到医务室去给药。那我就知道了，我不能当卫生委员，我不具备这种资格，那我就不当了。但是我当卫生委员那半个学期，我的卫生员的工作做得真好，做得真好，最好的是黑板。和我的教室里的清洁工作，我的桌子一行行，我这样看，像木匠看灰线这样看，哦，直了。好，那个地板没灰，那个黑板，我说我们是个木黑板，那是那样抹，用碱水抹完了以后，那个黑板用粉笔自己试过不打滑。我说我的老师今天写黑板一定很舒服，不打滑的，我老师会不会表扬我？我这么想，一转念。不要，老师不会问这些，不会去这么有仔细的感觉。今天的黑板和昨天有什么不同？我不要了，这个不要。只要我觉得我舒服了，这个黑板是最清洁的黑板。今天的工作我做的最负责任了，我心里就挺舒服。我是为自己舒服才这么干的，所以那个黑板我知道它很好。我在意他吗？不在意了。所以我知道我会做很多的事情，我能做到舒服。我的笔，我的写字头，全都是为了自我要求才这么干的，不为别人，只为先是救自己才这么干的。我让自己安心，此心安，这一天就得了。此心很愉悦，那更高级了。就这么地，就是这种思路。此心安，天地宽。此心安。但求心安啊！
那黄灯老师，您是一直很有名的为这个二本学生发声的，我可以用这个词。我有时候想想，就是说，既然已经在这样一个就是处在这样一个状态，其实从来就想我们说想象教育的另一种可能，我们经常是积极的想象哈。我有时候就想，其实一本的学生吧，向下流动的大门可能敞得更开。因为人想象向下坠落的这个可能性其实是很大的，对吧？然后但是人向上的通道其实可能也开的可能稍微小一点，也有可能。我觉得看您的那个节目和书也有种感觉，就是一直在努力的让他们就开掘，或者是让他们生发出另外一种可能性。我觉得看您在那课堂的节目拍的啊，课堂上那种感觉，其实我挺感动的。是不是就这个里面您是怎么样用心来做这种设计？就我觉得希望大家，我们很多的这个观众啊，在座的这个朋友们，能够也从里面看到，就是我能寻此这个道路，看到另外一种可能性。我当时没有那个野心，看到另外一种可能性。我觉得，就说进到大学去教书以后，其实开始思想也是不太端正的，一心想当一个成功者嘛，就像您一样在北大教书，然后很有名，出去就觉得很有面子啥的。但后来发现。其实当一个普通的老师把学生教好也能够给我带来职业的那种成就感，这个是非常踏实的。就说你学生其实是最聪明的，他们是最真诚的，你对他好他就知道，他也会很真诚的对待你。就是那种师生关系的话，他其实都是不经意之间他就有种自然的流淌。其实我后来就觉得就教书，然后呢你就要把每一堂课都上好，因为我觉得浪费别人的时间就是犯罪嘛。你学生他家里花那么多钱来把学生送到我们学校来读书，其实大家还真的不要以为考上一个二本学校是很容易的。我因为跟学生的家长也有交流，他们真的是要举全家之力才能把自己的孩子送到一个本科院校。其实很多学生是本科生，对他的家长来说他是分不清楚一本二本和三本的，他觉得只要上了本科他就特别的骄傲，然后基本上全家人都要为了供这个学生去付出，去外面打工干什么。有时候觉得你如果都不好好上课的话，像很多老师敷衍潦草，就是因为课是很容易上成很水的课的，就是课上的水不水是只有老师知道的。很多老师可以把一个课上得很水，但是表面上特别的完美，学生给分也很高，就是表面上看起来都特别的好，天衣无缝，但是我们当老师的明白你那个课上到了什么程度，然后我就不允许我这么做。就是你的必须对你的学生的每一堂课负责任，你能够讲知识的东西这是最基本的。其实你还是因为我是觉得现在的孩子他们在精神成长这一块被忽视的太久了，而且他们觉得他们就无法想象大学的另外一种可能。对于二本院校的孩子来说，因为我自己后来也在重点大学待过嘛，我也在专科院校待过，我就因为知道精英大学和非精英大学之间的差距，所以我就觉得哎，我既然知道这个，我在二本院校教书，为什么我不能够像一个重点大学的老师去教我的学生呢？其实我跟你说实话也不是吹牛皮，我还真的一直以一个非常好的大学的老师来要求自己的，我真的是这么要求自己的。我觉得您不但是这么要求，得去家访，有几个大学老师去家访过。然后看您讲的那个去家访的，我觉得光路途上以及进学生家门的那一刻，我觉得对人的挑战都挺大的。就是您怎么会想到要绕到学生的背后去看一看，看一看他们的这种轨迹，以及最后您在大学里面所看到的这个学生的这个面貌，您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个想法？你想一下，你如果因为我本身对学生的成长，就是后来自己的那个视角调整了以后，就觉得育人教书育人是对我来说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你对学生跟你说了那么多事情，其实你是特别想知道他是怎么长大的。其实我就是对这个问题很好奇，他们讲是他们讲，我很想去看一下，因为跟学生关系好，学生不断的邀请我去他们家，但事实上是没太多时间的。所以2017年暑假李宗涛要我去他们家以后，去了第一趟以后，我就说这个事情一定要坚持做下来。所以我是没有鸡娃的，我没有时间鸡娃。就是您去了学生家里，自己娃就放养了是吧？我自己的娃本来我也是找借口了，我本来就不喜欢管小孩。我一般有很多当老师的这个父母就会想着什么那个自己在培养桃李，自己家里结苦瓜。
那也不是，就是他是苦瓜还是桃李，他其实就注定了。因为我不太相信鸡娃鸡得出来，我就坚信这一个直觉，娃不是鸡出来的，是对，是怎么出来的？是的，我坚信这一点。其实我孩子成绩也不好，但是我觉得他我很满意。我有一次问他，我说你对妈妈对你的教育你后不后悔？他说妈妈我一点都不后悔。哎，我好欣慰。我好欣慰，我觉得我的教育应该还算成功的。我等到我儿子以后真的如果成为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哦，可能不是名牌大学生，我会再写一本书告诉大家我是怎么不鸡娃的啊，怎么鸡怎么少鸡娃，也不能说完全不鸡，哦，也鸡一点点，还是鸡一点点，嗯，黄东老师昨天晚上说至少他家娃是想要结婚想要生娃的是吧？嗯，对对对对，您刚刚不是说要去学生家那个事情吗？我还是就补充一下吧，因为很多人会觉得一个老师跑到学别人家里面去，首先就是那种气场哦，就会觉得很别扭。对，我就特别想知道这一点，因为我经常调研，我在这方面对我是其实身心挑战挺大的。我也很奇怪，对，你也很奇怪，您细一点说说。我也很奇怪，就是说，嗯，家访是一个很古老的词吗？嗯，对。很古老，对，我不对呀，啊，不古老，到我们那个年代我就知道了，在我这里我知道，我做过，我经常做家访啊，对对对，不古老不古老，我很惭愧，我没做过，那你不对，所以那我站在那，不，对对对，不是你不对，这个我是不对，这个不对，我也不敢，不，我没那胆子，我连问学生，我连问学生你父母干啥的，我都不敢问。你看，我现在觉得我就，可能受太多社会思潮的影响，你这我会觉得这学生隐私哎。不是，你这就是精英大学的给你的一个毛病，对，绝对是，知道吗？我们不谈家庭，在那不是不能，不是不谈家庭，是你当你在二本院校教书，你不要说我是标签化，我没这个意思哦，我们的学生。我们的学生都自称自己是二本学生，我因为以前管招生工作嘛，我在做行政工作的时候就是分批很，你们不要觉得我在标签化，我没有一点这个意思。但是呢，当你处在学校的时候，学生不断地跟你说他家里的事情的时候，你觉得那个时候家就不是一个隐私了。就是我们带研究生的时候一对一这个好交流，我觉得有时候大班课其实我真的是迈不出这一步。然后因为我记得有一个同事曾经就是一个别的院系的同事跟我说过，他说你知道吗，现在在大学的课堂上我问学生你们的理想是什么，学生说这是我隐私，理想都不能，这是真的，就是可能也是个别人这么想，就是使得我们的对话，我们讲对话应该是有很多的这个形式啊，使得我们课堂上对话，其实当我受到这个暗示的时候，其实我也会胆怯。对，我所以特别感兴趣，您怎么能够迈出这一步？那这样我是不是有毛病呢？如果这样的话，不，你，我觉得我有毛病。对啊，我也觉得奇怪呀。就是一个是学生他愿意跟我讲，我其实没有说经常去追着学生问的，他们就要跟我讲，你没办法，知道不？然后我也愿意听，我真的很愿意听别人说话，而且我会觉得这个过程我很享受，我对别人的那种。您到他们家门口进去的那一刹那，享受吗？很开心的，哇，太棒了！对，我也觉得好奇怪，为什么我那么有亲和力啊？是真的很奇怪。就是你见到学生家长，你没有一点隔阂。我不是在书里面写到了那个何健的妈妈吗？你去他们家的时候特别冷啊，就又是晚上三四点钟去的，然后呢，他就在那个路口等我们，我们坐火车回去啊。他看到我冻成那个样子，他说：“你等一下跟我睡哦。”我说：“可以。”然后他就把被窝已经睡暖了，我们两个就睡在一起，我就觉得跟我姐姐睡在一起真的是一模一样的感觉。然后他就跟我讲他的怎么嫁过来的，怎么跟老公谈恋爱的，然后我就听一直聊到七八点，其实根本就没睡觉。然后早上起来的时候，他就把他老公给他写的情书拿出来了。哎，我就觉得，哎，太温暖的这中国人情，其实中国社会，嗯，其实真的世界没有那么冷漠的。没有的，我从来不觉得这个世界很冷漠。其实因为现在好多网络的那种传播，它就扩大了那些声音。其实我觉得中国的那种基本的底色哦，就是我们的老百姓他的情感，他的那种价值观，他的与人相处的方式，与人为善的那种基本的东西还是在的。我其实我觉得我的学生的家长对我教育特别大，他们给了我很多东西，是真的。我觉得那种感觉我都
都无法言语。我反正觉得教育的话，你如果只是跟学生，当然我不强求大学的老师去做家访哦，因为这个他们已经够累了。我可能是因为也反正又不做学问嘛，是吧？哦，反正这就是很大的学问。反正比较就是，我也道歉，不要求大学老师，因为我做的是小学，他是中学，你大学的可能不要了。他也是大学，他中学的经验嘛，很多都是中学经验嘛。哦，要中学生，中学才做家访是吧？不是，我不知道，我才问。对，蔡老师可能他以为二本院校是中学。完了完了，对，咱们得收回来。这很正常，没关系啊。这是不是，这个正常。您这语出惊人呢，这个老太不懂，这老太退。我你们说话，往前坐。我误会了哈，但是我觉得区别在于你是他老大，你老二。我曾经是面对的是小学生，老三儿，对吧？对，老三儿是要去家访的，他还小。那老二肯定不用了吗？老二可能也不能像你们说必要去家访，但是呢，你去了真是很好。不用，不必要的，非必要，真的是完全是我个人的那种。个人的。对。那我觉得您也是开启了一种大学教育的这个大学教师做教育的一种可能性。不管别人做去不去做，至少我们看到了，我觉得这种可能性就是我对你们教育学的不满吗？哦，你欢迎加入。你看我不是教育学专业的，但是我其实对你们教育学我还是觉得真的，你们就整天坐在房子里面做学问，当然小英是算做得好的哦，真的。我不知道这个算不算批评啊？因为教育的话，你一定得跟实际的人交往，你一定是要有课堂的直接的那种介入的，而且跟学生是要站到一起的，你要对他们的教育是有观察的，不是说从概念到概念的，因为他那个东西你是要落实的呀。你说那些教育部门如果定政策，你不懂下面基层的情况的话，你可能就是几个字，你就会改变无数家庭的命运，那个真的要特别特别的谨慎。所以我觉得其实我在整个跟学生相处的过程中间，我其实是非常非常小心的，小心翼翼，有时候说话你要很注意，因为孩子特别脆弱。就像你说，你干脆你就不问学生的家庭情况，我是我的学生拼命的把他家里的事情全部都给我听，所有的隐私我都知道。所以我在写作的时候，有哪些东西能写，哪些东西不能写，对我来说是一个巨大的考验，真的是我知道的东西太多了，好多东西真的是那个你应该懂的是吧？哦，我懂，受教了。是，我就是面对我教育就是这样一个行业吧，就是面对学生，他们都是那个特别不一样的个体。然后呢，他们所曾经走过的路，我每次都想起那个轴啊，他们所经历的事情，我们不可能全部了解。如果多了解一点点，也许就多理解一些。我一直相信，就是理解了一切都可以原谅，原谅了一切都可以理解。对，所以这个是我们可能去做教育的时候应该有的一种慈悲为怀，就因为懂得所以慈悲，这样的一种基本的这个态度吧，就是在这儿。对，我也向您学习，但是我可能最终还是走不出这样的一种就是去家访的这个道路，但我会尽量的去了解学生更多的这个背后的事情。你为什么那个做家访有可能做不成哦？因为北大的学生的家长大部分都是中产阶级和中产阶级以上。对，那些家庭他不会，他打开的程度不会像我的学生家庭一样的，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这个其实我也有感受，因为现在咱们时间到了，有那个直播随便掐，然后我们现在现场开始对话哈，就我说一个小故事。现场才开始是吗？对，然后。其实那个我教的一个学生，我是教一门公共课，本科生，然后呢就是后来交流特别多，也特别在疫情期间，然后呢因为他经常半夜出去会游走，然后就是人又成绩又特别的好，然后有一天他就跟我讲，他说老师你在办公室嘛，他就来找我，然后他说我来跟你辞行，我说为什么，他说我办休学，辅导员已经签字了，父母已经到学校来接他，我说那好吧，那我就祝你未来，就是说了这些话，然后最后他出门的时候呢，他说老师你为什么不挽留我，
哎，我说你还真有这个愿望，来来来来，回头坐下来，好，咱们好好聊聊。哎，这时候我就做了一点像黄登老师所做的事情，我们把他的家庭聊一遍。其实家庭之前我倒是也知道一点哈，然后然后聊完之后，我就说你的，因为他当时已经去过这个六院啊，吃过这种药啊，什么都有。我就说他打开手机，把他的这个日程表给我看，就是日程表排得特别的满。大家要相信我，我觉得在节目里面我说的每一句话的背后都有很多的故事。我说排这么满，你就变成一个工具人了。他说我如果不排这么满，我觉得我很空虚。然后那我说你为什么现在觉得我一切都感觉到很倦怠？他说我真的是卷不动了。然后但是我说你不是负责卷别人的吗？你成绩常年四季的第一名。然后但是他非常非常痛苦，他就休学了嘛。后来我告诉他，你这辈子这么优秀，考上考上大学，然后你逃过课吗？他说没，从来没逃过课。我说好，现在咱们对症下药呢，就是学会从逃课开始。我就咱们现在直播掐了吧。对，掐了哈，对，然后那个从逃课开始，然后那个您可以讲逃课哈，我现在还在职呢，我不敢说这个话，然后，但我就说先从逃一天开始试一试，你看天会塌吗？地会陷吗？你会成绩会迅速的滑落吗？不会呀。然后先从逃一天开始，逃三天开始，逃一个星期开始。他说老师我逃课我干嘛去啊？我说想干嘛就干嘛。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他不学习的时候他不知道干嘛，你不觉得很悲哀吗？然后后来我就告诉他，你想去哪玩？他说我想去成都。然后我说那就去，然后但是呢不许问爸妈要钱，手头有多少零钱你就来个穷游。然后于是他去成都的这个青年旅馆，在那见到了人生百态。原来我说他才第一次学会在青年旅馆自己泡方便面，老天爷，一个大二的学生人生第一回泡方便面，你听说过这种生活能力吗？所以我才说教育如果不解决人生的八件大事，就衣食住行生老病死，不要谈教育，对吧？不要谈成绩，成绩是在这八件大事之上的。对，大家很难想象，就是在成都溜了一个星期回来满血复活。在那个学期末我给他就说你能不能给我写推荐信，因为他不是我们学院的。我说没问题啊，他就又拿到了最高奖学金，然后最后拿到了国际大奖学金出国去了，然后又打算要回来。所以这然后当时是他准备，他说我让他坐下来的时候，他说老师你看撸起，我记得是这个手几十道杠杠就这样。我说你为什么要画他？他说我只有把它划破，我才能够找到一种疼痛，让我感觉到我存在，是这样的，这是原话啊。我说天哪，人的存在感需要用这种身体的极致的疼痛来感知到，人得有多麻木了，多么的无感，对这个世界无感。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像蔡老师那样处理情绪问题。就像我说的，你要死了你早早死，你我反正我蓝花花我走了，就是这样。你要对，我不跟你玩了，我自己玩去，就是这样的，对吧？哎，这就是我觉得这个个案，其实对我反正还有很多类似的哈，就是这因为这些话题没有办法在公开的场合讲，但是也没有办法化成一种统一的处理原则。我只是觉得，我就咱们还点一下题啊，然后回到这个170的这个话题，对话尤其重要，不管用什么形式，我们跟人学、跟事学、跟物学，把这个三个东西用那个映射的方式，我们映射出无数的可能性，这就是想象教育的另一种可能。徐志远老师，我们答得还可以吧？这题咱终于做完了。这题目是徐老师出的。那如果说人的整个一生就是个叙事的话，它是有一个自然时间的序列，一个自然时间序列就像一个轴哈，我就给大家先讲课一样，先容我讲两分钟，然后多讲点。一个自然的时间轴，咱们一辈子活过来哈，我今年活到48，然后各位，我们三个人的年龄肯定网上都搜得到了。然后活到这个岁数呢，我们在时间轴上其实都经历了一些事情，这是客观事实。我把这个叫做我们的这个经历轴，我们经历过这么多事儿。可是当我们回首往事的时候，我真的会把所有的事情都说出来吗？不会。这要看我们怎么体认当下。我想让我怎么理解我这个人的存在，我就会从我过去的这个时间轴上所经历的事情里面拣选一些事例重新安放，然后于是重新变成了另外一个轴，这就叫经验轴，就形成了我们的人生经验。
好，现在回首往事，我们再看哪些事儿是必然的，哪些事儿是可以取代的。换作可能很多网友们关心的一个问题，你们不就是卷上来的吗？想想，尤其是我和黄登老师，我们俩想想，咱当年要是没考上大学，咱们怎么活？还能活下去吧？可以可以。那好，行，先请黄登老师讲讲。不不不，另外一种可能。小英，你这个完全是中了北大的毒，知道不？真的，是真的。你因为我没读过北大，我是因为大学读的。我不是说没读过，咱们都没考上大学。不讨论北大啊，免得让北大受伤害是吧？哦，我没关系，我们不扯这个。但是我不同意你那个观点，没考上大学怎么办？我从来不这么觉得。我觉得我没考上大学，我可能过得更好一些。哇，太好的观点了，是真的。但是呢，但是话说回来呢，现在的年轻人跟我们那一代不一样。我们那个时候，你读了个高中或者你没上大学，只要你脑子像人科那么灵活，还也不要那么灵活，然后有正常的交往能力，价值观正，就是愿意做事。我觉得每个人都可以做一番事业。这是我亲眼目睹的，我高中好多没读大学的同学比我们混得好得多，真的，我可以举好多例子的。我其实跟你很有共鸣啊，我在上博士毕业，然后在北京啥都没有的时候，住着筒子楼的时候，我的高中毕业的同学，我们一起聚会啊吃饭，他说，你看看，这我们整个这一桌就是一个教育的这个反向，就是这个不划算哈。他说你看，博士毕业的无房，硕士毕业的住经济适用房。大学毕业的住商品房，高中毕业的住了别墅。我说的真的是事实，这是我亲历的事实啊。当时就会感觉，读了这个书，咱们28岁才博士毕业，这个人生好像过了一半似的，啥也没有，对吧？对，这个完全不带任何价值判断，我只是一个事实陈述啊。黄登老师，你继续。但是呢，我也不觉得读书就没用，我们也不要走极端，知道吧？这是两回事。就是你因为你刚刚讲是万一没读书怎么办嘛，那你就想的有点绝对嘛。因为现在的年轻人其实就是处于这样的一个困境，就像我现在也是一个妈妈，我知道我的很多同龄人的想法，就无法想象自己的孩子没考上重点初中，没考上重点高中，没考上重点大学，他的人生怎么办。我觉得这个命题是值得考量的，这里面是有好多陷阱的，真的没考上天绝对不会塌下来，真的是这样的。但是因为那个东西没兑现，大家都不敢，再加上又是独生子女政策啊，父母不敢拿这个冒风险。不像我们那一年代，我爸爸妈妈生了四个，你报废三个，还有一个，是吧？就报废，对啊，这词儿没有。因为我爸爸对我们小时候的要求就是只要求我弟弟不进牢房，然后要求我们姐妹三个嫁人了以后再不要回来找他要钱就可以了。弟弟只要不进牢房，女儿只要能嫁出去。对，不是能嫁出去，嫁出来，嫁出去了以后不要再回来找他要钱，就这样。所以我觉得现在在这个底线之上，一切都是可选项哈，一切都可以接受，真的。没，其实现在我觉得好多年轻人就是有点走入死胡同，这个死胡同不是他们单纯要走进去的，它这里面主要是那个路哦，就是一个是越来越窄，一个是前面越来越幽暗，然后他内心的恐惧，然后他不像我们小时候是放养的，放养的话天生可能元气更充沛一些，所以就不怕很多事情，不怕那又怎么样，没关系。我觉得这个蛮重要的。那我刚才说的两个轴，您如果重新把那个第一个经历轴哪个事情换掉一下，比如说你说那我可以去干点别的，想象一下当年如果不走现在这条路你会干啥。你看我如果大学毕业，我不是进工厂了吗？进了工厂不是下岗了吗？97年，我如果下岗了不去考研，那我就直接南下到广东去。不是，我打工我肯定是先进厂嘛，我把那一套弄熟了，我绝对自己会出来干的。我绝对会开一个厂的，而且我相信我能做得好，我其实还蛮有做生意的那种素养的。哎呀，好。好，我也说，我特别想说，都忍不住了哈！我要呼应他一下，我支持他，支持你们俩的观点，我也要支持在座的来听我们说胡说八道的啊！我跟你说，他说的完全的可能是每个阶段都有可能。我最善于做的事情就是创造我自个儿的空间，你别把空间想象成一个屋子。我随时都可以开溜，啊！你老师说的这个课没乏味，我立马就走了。我去的地方他管不着，他也不知道我走了。我坐在那儿端端正正挺好的，但是我实际上我
在我的另外一个空间，我在干我的活，干得挺好。嗯，就像当年好多小女孩在领导在上面做报告，她在上面织毛衣，她手在干活，心里在干什么活我不知道，但是跟我一样，都善于跑，嗯，都会走神儿。我觉得这挺好的本事，我从小就有，从小就会逃课，因为这课没味道。但是纯然的没味道也不见得我可以一定要拖一篇课文出来作证，不然你们以为我是胡说八道。我给你背我小学的第一篇课文，比较长，那49年开已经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我的最后一篇课文是这样的：孩子你听，时钟正打12点，首都北京城里，毛主席正在准备过新年，他惦记着全中国的人民，大人和小孩，老人和青年，他一心希望大家有幸福的今天，他一心希望还有更幸福的明天。我相信今天，我更相信明天。这课文让我温暖了很长时间。我觉得我盼望有一个更温暖的明天。我是全中国的小孩中间的一个小孩，这是我一年级的课文。我还记得土地改革，我还记得我的那个有一篇课文是公鸡上狐狸的当，狗哥哥，狗哥哥快救我，狐狸拖着我走，我越过小山坡，把它拖进它就要拖进它的窝，狗哥哥快救我，狗走到半路上听着公鸡叫，马上回来就把公鸡救了，如是者三，然后狗走得很远了，再也听不到公鸡的叫唤了，就公鸡就光荣牺牲了呢。我看了这个课文以后，我说真笨，你这么不会逃吗？你这么会，你一定要那个爆米花吗？给那个爆米花，你就被那个爆米花骗了。狗救你2回了，你还有第三，你居然还有第三，你就笨成这个样子。我说我可不愿意做这个攻击，我怎么了也不会被人家的爆米花给骗呢。好了，所以我就会逃。我就是学会逃，我各种各样的办法学会逃，但是我逃跑的地方真是好地儿。我为什么这么说？我又要拖出一些东西来作为作证，不然你们以为我说谎。我真是不是说谎，我很多的革命文学我在小学都看完了，三家县苦豆我都看过了，刘少棠的我都看过了啦。那什么铁道游击队那个青春之歌，苦菜花迎春花，那个花这个花我都看过了啦。红旗那个战斗铁道游击队的不要说了，什么林海雪原里面的细节我都记得了。你要我拖出来我拖一大摞，你也别怨我，我就跟你走一回神儿。但是呢我不能拖，但是我全部都你不相信，我的老师根本不相信我把革命文学都扫光了。那《红楼梦》什么《三国演义》在之前就过完了，然后我过的不是革命文学了，我看沙菲女士日记，看丁宁，看那个太阳照在三干河上。我把他们都看完了以后，我觉得我喜欢萧红，我喜欢她的乌兰河传，我喜欢她的乌兰河传，我就追她去看。我就看他那一场轰轰烈烈的恋爱，但是我觉得萧红比所有人都出色。作为一个女性，我觉得萧红是好的，那么纯粹的一个女孩子，啊，就这么没了。我替她很抱，我觉得死得很冤哦，那个病，啊，但是我就觉得沙菲女士日记，我倒是进不去我的心里。丁宁虽然那么好。也是湖南人，我总不能以为我是湖南人我就把他喜欢上，对不对？我不能喜欢沙菲，我的特自私的。我觉得他特自私，那以后的事情就自然而然，我是这么想。有了这个沙菲女士以及她日后的事情会怎样我猜得到啊。我可能大不敬啊。丁宁那么高位高在文学界，我不是文学界，我说这话的时候，你把我当一个买白菜的老太太，啊，我就是长沙一老太太，偶尔看见了沙菲女士日记，就这么评论丁宁是不公正的。丁宁她也委屈得很，在延安她不委屈，
后来他可委屈了，但是沈从文那里他很委屈，我觉得我 为沈从文的眼光哎呀可以可以。所以文学啊，我说救我的不是别的，首先是六艺。我们传统文化不过时，我们传统文化有的是力量，它能够让你产生康复能力。多好的诗篇呢！哎呦，古今中你们比我读的多了，我是跑马似的读，我的捡了那么多，够我用一辈子，够我用一辈子。要不然呢？要不然我不会在那个退休以后，我再来一次魏晋风度，我再搞一次桃花源，我来创作桃花源，我自己的桃花源，那就不是陶渊明的桃花源了。您是陶客的行家里手，对，那成绩怎么样当时啊？我的成绩我跟你说不好意思，那就你不用太问太多，但是呢我小学的成绩嘛就很羞人的，我说我不好，我小学成绩不好，你说那能怎样？一本小说看那么多，我刚刚说的革命文学是一个小部分，我看斯坦达，看红与黑，那些还没说呢，我看托尔斯泰，看那个英国文学，看莎士比亚，老师让我们直接看，拖过来看。最关键是老师没整死你啊！所以那么大一大火车轰隆隆的开过来，各种各样的文学，我追了看了看去。我除了托尔斯泰以外，很伟大以外，我喜欢陀思妥耶夫斯基，真奇怪。但是陀思的东西，我契诃夫我喜欢在前面呢。但是为什么契诃夫就那个戴阁楼的房子，他的那个拉达萨里面的那个他的拉尼亚，他的那个里面那个契诃夫说的那个画家，经不起小说作品里面的那个丽达的问话，他说。你明明以为自己了不得，你是个画家是不是？这是我编的话啊，大概是个这个意思。你明明觉得你作为艺术家很了不得是不是？因为契诃夫批判了他的这个观点，丽达，你的施舍，上帝赐给乌鸦一小块奶酪，他就讽刺这个，我觉得这个不地道。但是呢，他有一点还是地道的，他就说你的努力只是给这个罪恶的世界添上一个环，维系这个世界不合理的社会，那你的工作没有意义。丽达心里不乐意，他说我帮穷人你不乐意，我帮穷人是为了这个世界添上了一个环，那你的工作就有意义吗？你风景画家，他说我也没有意义，他说你明明觉得你有意义你才批判我的。他们争论啊，我争论来争论去，那个拉尼亚没有发言，最后拉尼亚还是发言了。拉尼亚说我觉得你是对的，他是爱情使然吧，我心里想拉尼亚这么说的时候还是很小嘛，年龄那么小，但是我觉得风景画有意义，我还是觉得我站在拉尼亚的立场上说一句我想说的话，我说风景画有利，至少它可以疗愈，和像卢梭在对话一样，对话自然一样的有意义。它可以让你恢复你的体能，它不说谎，哎，它很真实的告诉你大自然的残酷和大自然的美，它都会告诉你，它不撒谎。我不喜欢撒谎，我说真的，真是这样的，我不喜欢社会对我们孩子撒谎，让我们的孩子从那么高的楼。不要自己的命就那么跳下去，我心疼。我说这些话我就是为他的作证，我说文学能救我，救我的是文学，救我的是艺术，他有这种功能让我恢复我的体能，我愿意为他一次一次逃学。我被这么多的文学教过了以后，我的小学，你说我还在意你那个60分吗？我还在意你我是不是100分，我要不要过这个堂吗？不要不要，我自个儿把自个儿救了，我说最后一根稻草我也拽了，我哪最不济的图书我拖过来看，我也要嚼出味道出来，
什么时候我都能看出味道出来。我是一个特别特别的没有没谱不靠谱的人啊，没谱。但是我那么小，我哪有谱？我爸是对我们是放养，我说过了，我不说了。我们家庭的氛围就是我各自成为各自人自己，不干涉。不干涉是最高明，但是最高明的地方在哪儿？就是所有家庭成员，你要能够示范你的行为影响你的孩子觉得你的话可信。你放养，你看你爸是怎么放养你们的，你爸是个什么样子，你妈是个什么样子，对对对，爷爷奶奶是个什么样子。那你当你的家人过的日子就像我那个底色文章里面说的一样有那么好的时候，你觉得这小孩会不会觉得心里面有温暖，学有榜样，他觉得对了，我爸爸是对的，我妈说的话，看我妈做的事儿，我妈对的。再看我外婆，我外婆，我完全是外婆周公吐哺一样的，用童谣，她是一字不识，就用那些故事书给我讲故事。我把他的故事那些童谣我你们没时间的，我要拖出来听一上午你都不够的。为什么呢？那些东西都为我作证。我外婆的童谣很重要，到我这里就像种莲子开荷花那样重要。他种下一颗子就会总有一颗苗长出来。为什么我会有后来写那么多东西去回忆他，就是因为每一颗播种他都发了一颗芽，我才有我的花园。那个花园不是外部眼睛看到花园，是我内心的花园。你难道不希望自己内心有一个非常丰盈的丰满的美好美的体现的和自然节奏比自然的节奏更美的花园吗？难道我们不想吗？我们想，我们逃啊，我们有的是本事，我带你们逃。我真的觉得有些课是不必听，有些话不能相不能信。你又问自己，你该信什么？你要做出及早做出选择。那么及早说出选择，我急急轰轰的要把答案告诉你们。什么时候开始？零岁开始。你不信，你笑，你不信，你妈、你爸为你做介绍的时候。这个男孩好，我看过他爸了，看过他妈了，他看过人家三代，你没看过，你不去看，他有道理啊，你爸你妈有道理，给你介绍一个对象，他说我走过的桥比你走过的路要多，你不信，我吃的盐比你喝的怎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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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他有三多啊，饭他也很多，他不说三高了，但他很多，但是他的经验就是比我们多，我们视而不见，我们觉得他在哄我，或者说他的价值观跟我完全是不一样的。我不以家庭论人，我要亲眼看到这个年轻人是什么样子，我要自己选，重新选择，我心里怎么想的。所以这些嘛，都是很小的时候就来了的，这个是对的，在我的 DNA 里面记忆了，我就感觉就比较好，有直觉，知道他没骗我，知道我爸我妈不骗。好，那个小时候我就可以说很小就有了主见，他完全让我自主的时候我没主见那还行吗？我知道我爸不可靠啊，他不会管我呀，就跟你说的一样，只要不回来要钱就是了吗？他说，但我爸还不是这样，我爸有文化，他究竟有文化我也不说了，但是呢他究竟是相信他是这么过来的啊，然后他相信他的孩子如果有很多如果，那么他各负其责，他自己做出了决定，他的选择使他走了那么一个弯路，或者他自己会纠正，他自己纠正的比我去纠正他也好多多呢。所以我爸相信我们这个，我相信他的教育是有道理的，因为我看到他的人生很曲折，我妈也很曲折，但并不影响我对他的判断，他们都是很好的人，很正派的人。我觉得好人首先是人很正派，很正派，心很正，很善良，他勇敢，他又敢牺牲自己，就跳下去，我也要不说谎，我继承了这个，我不说谎，我下乡，你下放我到底了吗？这个黑咕隆咚的大井到底了吧？到底了，我就是个农民了。那我也不能说谎，
我就是不能说谎，做一个正直的人，一个有道德的人，一个脱离了低级趣味的人。哇，太感动了。这是老三篇，毛主席教导我们说，张思德、白求恩，我就学愚公，我学张思德、白求恩不会错啊。我要做纯粹的人，你一百个道理批判我你也不管用，我就要做纯粹的人，我就要做有道德的人，我最信仰的就是这三种人、啊、那没得说，那没得批判，那是最好的。但是我不用我这么说，我心里是这么想的，我也没有去跟人家说我要做什么样的人，根本就不用说，我是一直是保持着沉默的。可以，我们可以在沉默中逃亡，不用怕边缘化，不用怕，我都到底了，我都当农民了，我还怕啥？开除农旗，开除我地球，没不怕，不怕。那我时候不怕的，我一边哭，当初一边哭，哭完了我就不怕了，到底了，没到底就哭，不知道啊，我学校还没到啊，走过一座山，走过那么远，二十几里地还看不到我的学校，我就哭了。哭完了，学校也快到了，也不哭了，知道了。而且两岸青山安慰我，小路安慰我，我所做的事情都安慰了我，安抚着我。我说大自然的疗愈是通过很多的东西，你跟他迎面跟你走来，他安慰你，他伸出手，你没听见呢？你要像圣经里面的那个智慧在十字街头叫喊，你们有耳的当听，有眼的该看，那有心的得想啊。我觉得到处都是对我好，都给我帮助，很多东西都过来了帮我的忙，我才能够把那种有一个超强的能力，不是我个人产生的能力，我觉得是文化产生的综合的一种力量，让我觉得我满腔的一肚子的热情，我要我说出我的正当的需求，我能就在泥土上扎根，我也要长出我自己的模样，我不能依赖别人说你从这儿去可以通往理想，你不能，你真的还得自己去试水去。我说这些我不说了，我太啰嗦了啊，对不起了啊，就这么回事。嗯，谢谢蔡老师，谢谢蔡老师把这么多的人生经验都告诉我们哈，而且刚才您说了要做一个诚实的人，所以您说的话我们都信。对对对，刚才您说的那个逃课啊，就是在在上课的时候神游在天外，然后看了那么多的书，我觉得您那个时代虽然很苦哈、这也是很多人的感叹，就是好像还是很美好，就是精神的动力还是在。然后您刚才讲到的这个走神的过程，我想起好像是今年还是去年的一个电影，叫做《朱仝在三年级失去了超能力》，有没有人看过？我记得好像镜头一晃过去，它的英文片名叫 Daydream， 白日梦。所以做白日梦的本领还是很重要的啊。对，坐在这儿，肉身在这儿，神游在天外。对，然后于是我觉得就是活了两辈子的感觉。对，我真的告诉你，有这个，一切就都极有可能。我长期的觉得没有指望，因为正功课的人对我说。你不填地主谁填地主，你不填地主阶级不就消失了吗，就没有阶级斗争了吗？啊，我就说啊，我是地主了，那我天生就是一个带罪的奴隶了，我不带罪的人，我要替我爷爷赎罪。我爷爷好老的地老天荒了，我都问他小时候都这么长的时候见过我爷爷，我爷爷抱着我还是像黑白电影，我记得我爷爷抱过我，我也叫过他爷爷，我那时候不满周岁，我妈妈捅我屁股叫爷爷，我正在玩水，呼呼呼呼，那叫爷爷，我妈就说叫嗲嗲喊嗲嗲咯。我就回头看着一个老爷子，我就说嗲嗲，我就用异样话说嗲嗲，我嗲嗲好乐啊，我还不会说话，我就喊他嗲嗲耶，就这样子，我就记得那个镜头。那我还不满周岁啊，这是我的记忆啊，你们信吗？不信，
对不对？我还更早还记得呢，你们也不会信，因为但是你要相信我诚实，我场景都有。我在不会说话的时候，要便便了，我爸和妈还没醒呢，我就在他们两个人的枕头中间便了，便得很完整，很舒畅，我便得我自己就玩起来了，臭味儿。挨打了没有？没挨打，我妈大惊。说哎呀，叫我爸，这家伙起来了，这拉屎了，这家伙在玩自己的屎，在玩爸爸嘞，不得了，都不是憨玩爸爸。我一看他好，我也不行，我也不会，不是这个我记住了。我后来长大了去问我妈妈，我就把那个床是什么样子，那个枕头的白色，我就告诉他是白，是不是白色枕头。我妈爸很洋气，他们都是大白枕头，我在大白枕头中间窝了一桶屎，就像我坐坐便器现在大白一片，然后我很舒服的便便一样。我说我记得这个镜头，我妈说你这个你都记得，我妈不信你这个都记得。我说谁让我记住的呢，我就是想问你是不是有这么回事，我妈说是的，就这么回事。我还可以倒带很多的情形都能记得，我没时间跟你们讲，我为的是要证明人，我证明我孙子说的话，奶奶一切皆有可能，真的是可能的了，他真的是这么说的了。我觉得我的回忆我可能还会拖出一些东西出来，所以我就要做童书了。我觉得我要报答我的童年，我要报答我的父母，就这么简单。我说我要把这些东西都做到童书里面去，我就画到出生的故事里面去了。出生的故事就叫我是很幸运的了。我说每一个个体都很幸运，你来到这个世界上本身就是一个奇迹。你还那么亲生吗？这么多世界，这么多爱，你都没爱过，你见都没见过，你就那么从众生一跳。我心里好，又要哭又要怨他，你不该跳，你不该跳。如果我有能力，我可以把我自己告诉你，你就不值得这么为谁去跳，为那个分数，为那个高考，为那个你，为那些东西众生一跳，不值得，一万个不值得。真是的，你真的是后悔，我为你后悔。你这么好的青春，你可以献给你愿意献给的事业，你还可以创造更多的可能，一切都有可能。每个时候只要你此念一转，你就转了行。就像我去学个工，我当工人，我最先就是我想当一个工人，我就去工厂去了，我就不想去别的。但是我到工厂以后我不乐意了，我说我做一个车工，我做的对面对是一个零件，我不喜欢标准件，我特讨厌。假设有人把我要变成一个标准件，我会怎么样？我就做了一个梦，梦见自己变成一把椅子，也不能说话，跟桌子说话，桌子也听不懂。哎呀，我们的同学说好哲学呀，你画不画？你不画我来画。我说我痛苦极了，我做这个梦。我说你画，我可不画。我手不能抬，脚不能动，我说话谁都不明白。我做了这样的梦。你说这是不是一种痛苦？哎，这我受过了这样的苦以后，我就对自己说，我如果把这个东西跟这些小孩说啊，我还是一个老师，跟你一样，我就会说了。但是我又不是老师了，我怎么办？我坐到图画书里面去嘛，我坐到我的书里面去嘛。我说我的书里面的大多数情况呢，就是这样的，一点一点，这个里面放一点。我的图画书都是把它看成是一个容器，我这个容器里面放这个，那个容器里面放这个，但是有一点共通，我都是放的自信，我放自觉、自省、自我完善、自我提升、自我超越，放这种东西，每一本都是这种。宝儿是这个东西，花木兰是这个东西，六一六是这个东西，都是这个东西，都是这个合成起来，你们看，心那些点都会联络起来，自动排列，形成一种磁场。就是想说一句话，都有可能成为你自己，成为你最好的自己。像十三幺说的这个大节目说的一样，就是说你可以创造
自己的时间，创造自己的时间，太好了，太棒了，我就为这个来发言，我要支持四三幺。我说哦，太好了，你喝点水，喝点水，它是一个好节目，它让我能说在这里胡说八道，哎，而且我说的是真心实意的胡说八道，啊、哎。我其实今天早上在读您这本书《一兜雨水一兜河》，在这个蔡老师写的自序当中哈，开篇的那句话，那段话就把我吸引了，我给大家读一下啊。他说：“年轻时求心求意，以为心意在日常之外，后来慢慢体悟，所谓心是藏在日常之中的，不变中求变才是心心不已的所在。”我就说，我最开始我说我们谈点便宜的事儿，其实就在日常生活当中寻找教育的另外一种可能。然后呢，你又说下一段说，自然的一切都是悄无声息进行的，所以教育改革不用是轰轰烈烈的。哦，我不能再说了。然后其实都是从小事儿做起。然后蔡老师就给我们展示了他小时候记的事儿。他有一个法宝，40岁以后全部变成画画的素材。然后他说，其实这些事情并不喧哗，自己去做就是了。然后一个人在那儿美美的干自己的活儿，我觉得这个就是特别让人羡慕的一件事情。然后蔡老师还说，我的兴趣都在不起眼的地方，我的兴趣都在不起眼的地方。所以对于我们那种花重金去课外补习班搞个什么学主持啊、演讲啊、什么跳唱歌啊、跳舞的人来讲，我觉得这句话是特别有启发意义的，都在不起眼的地方。我们在不起眼的地方自己生长，然后慢慢生长，可能长得就比较健康哈。所以蔡老师有一句话叫，补充一下来话啊，这句话就是意思就是说，你不起眼的地方人家不注意你，你多自在呀，偷偷的长，但它长成了，它没奈何了，你已经开了花了，结了果了。哎，对。所以不要全面去监视我们的这个孩子哈、啊，让他有时候自己自在一点，在不起眼的地方玩一玩。所以，蔡老师有一句话，他叫那个词儿特别喜欢，叫“来神的日常”，就来神，这个也是长沙话，我知道。我读您的书，我都是用长沙话读的，就是来神就是。特别让自己精神头起来，这个，所以你一定要学会在日常生活当中找一种让自己的情绪精神头能起来的一些小事儿。然后这里我就觉得刚才那个黄登老师讲读了大学以后，这真的是毁了一个好生意人呢、啊、对然后您那肯定对做买卖是特别来神的是吧？不是，我倒也不是说觉得做生意是世界上最好的事情，但是我觉得做生意对很多人来说它是一件切实可行的事情。对对对，因为你说当官也没啥意思是吧？这话也不能再说了。因为然后呢好好好，没事了，其实本来就我觉得没意思、啊、还有觉得啥没意思的，我们至少做个排除项吧。也不能这样说没意思，其实很多事情有意思，我们只能做确定的项目知道不、哦、比如说当个普通人其实没有想象的那么可怕。哎呀，普通人多好，也不要这么说，普通人多好，知道不？只能说当普通人没有想象的那么可怕，知道不？你说多好也不一定，其实底层人好多还是蛮可怜的。但是我觉得如果有人给他们兜底，比如说一个农民，他如果生病了，有个基本的兜底，然后他的孩子的教育能够受到相对好的教育，他其实是不害怕自己的孩子当农民的。然后你又职业又公平哦，就是你不会有职业歧视。我觉得如果这些基本的东西理顺了的话，其实我们很多人是不惧怕自己和自己的孩子去当普通人的，不怕的。我现在一直在构思写一本书，就是在积累素材，就是叫自建安全网。我们自己要自己给自己支个网来给自己兜底。应该吧。对，所以刚才像听两位讲到的这个一些我们都是讲的自己贴身的一些小事儿啊，我就想起那个就是我们怎么样能做到在自己的人生经历当中做到东边不亮西边亮，千万别一条道走到黑啊，这条路走不通了就开辟另外一条路。我们现在太受什么赛道这个词儿的影响，那条路就自己一个人走都不是赛道。但是只要我走得通就行。您这40岁开辟一条新路子，一个人走，走得特别漂亮，跑国际上去了。没特别漂亮，但是特别舒服。
啊，是吧？我就想起我在读那个读，就因为确实有很多人说我们这一代啊，就是也认为我们是卷出来的，我还真不是特别认同。哎，我觉得在读高中的时候，大家知道我在读书之外的特别大的兴趣是干啥吗？唱歌。我唱歌挣过钱，我还对，这太丢人了啊！我主要是在高中的时候，我真的出去那个有两节课没上，人家叫我是一个老爷爷过生日，让我去唱歌，我唱了一中午，然后我想着不就是高兴嘛，给了我10块钱，我当时就想，老子要是没考上大学，我唱歌也能养活自己可能。我刚刚说跟徐老师说的那个事儿，我轻功的事儿，我没说完，我忘了，啊，我忘了，我这么多的事情，我说我不能，到底了，然后突然有一天能了，我简直不敢相信，我居然4年的时间，这个故事可以写这么厚的书，我怎么个从那个环境调动到湖南少年儿童出版社可以写这么厚？但是我有点会冒犯人，我还不想写这一段，我都不写，封存在那个地方。但是呢，我真有一天被少年儿童出版社的我老领导那些个好人，我要背他们的名字是一大摞啊，我要背他们出来，像刊着湖南作协的主席夫人王冕思先生，像著名的画家郑小娟，像蒋子丹写左手的那个女作家，著名的画家杨福英，全都为了我的调动去过我那个地方，一直跟我去了我的乡下，我那个，但是调不动。调不动，九牛二虎之力，总体从调动一个人，把我从一个县城调到湖南少年儿童出版社，惊动了副省长、省长、宣传部部长，一直到各个部门都盖大印，放人，但是不放，底下就鞭长莫及。有一句话说：“天高皇帝远，你随你凭你怎么样？”不放。都是不放，4年不放，最后像拔河一样，看这个红线往这边移过来，使劲儿。我的同学写一封信，他在组织部，他说你必须得努力了，我就调动过来了。我调动过来之后，哗呀，我报到了，我接触了徐老师说的那个，我那个一天一个下午把那个所有的手续都办完，疯坏了吧。发现所有的门都洞开，发现我跑不赢，我像老鼠米老鼠一样的窜，一下就把这个所有的手续户口看到他上完了。好，最后一道手续到了少年社，已经入籍了，我放心了。我从我楼里出来，哎呦，我一下子不知所以然，不知道为什么就脚步轻，幸福啊，开心啊，都说不出，就只知道我平地说，就走了那么远，走了好快乐，我瞎了，我被我自己的步吓到了，那么轻，我觉得我怎么这么轻，吓死了。我说蔡高，你静下来，你慢一点，你不能走，我就命令自己不能走，我就慢慢的停。停住了，到一个树下停住了。我说你慢一点，这就是所谓幸福了吧。轻功啊，是可能的了，这就是我的轻功啊。我跟徐老师说的，说，就是这个感觉啊，它就是可能的，它就是让你在一个人，我的理解就是你放松的情形下，你极度放松的情形下，你会有飞翔的感觉，你一身松快，那个精神上往托举你，彩云也是这种感觉，它就让你托你，你觉得一朵云朵上面走路是可能的，它有一种坚实感托着你的脚，愣是坚实感，你的脚窝里面有一股东西气在托举你。我体验到这个了，
我也梦到过我变成孙悟空。我就觉得真是可能的，轻功都可能，只要你的情绪被调动和有一种强烈的推动力的时候都可以的，是可以的。可惜我没有在那方面发展啊，我发展不了，我只能我说控制你还得在地下你要做事，你还不是那个不能进入小说哈，进入人家的那个金融的笔下的写成那些武侠女侠那样我也不愿意，我还没那本事，我做不了。我最喜欢的事情就是站在土地上跟土地接地气，然后画一点土地上的长的植物，画一点花，画一点我的作品当植物看吧。节目开始。你终于 我们三个人都够真诚的。主要是今天早上刚那个说昨天晚上好多人说是想听我唱歌，我都不知道有这个期待，所以我说这做人还得向蔡老师学习，诚实一点是吧。所以我唱两句哈。这个我刚搜的是那个就是乔家大院主题曲远情，正好呢我觉得跟这主题也挺吻合的啊。哎呀少说吧。尘缘苦短，叹人间路长。提低了。尘缘苦短，叹人间路长，不能够容我细思量。繁华瞬间如梦幻一场，世上人有几番空茫。春去秋来，叹世事沧桑，算人生成败相当。等林远望，看山水迷茫，情同天下一路奔放。几番起落与抱疯狂，转眼间鬓已成霜。留住酸，留住所向，留住一梦相伴日月长。留住所向，留住所向，留住一梦相伴日月长。太厉害了，哎呀太丢人了，太丢人了。这个啊小英啊，演唱会改成演唱会。 我那个是要说个道理的。对，改成演唱会吧。说的比唱的好听。哇，大开眼界啊。就我继续讲说话行吗？那个就是我说刚才讲的是我们那个来神的日常哈，这个是让我来神的日常。反正呢我不高兴了我就唱歌，我高兴了我也唱歌。最关键的是吧，就是我从小喜欢唱歌这件事儿吧，没人打压我倒是真的。在高中学习最繁忙的时候呢，我们同学我去出去参加比赛，晚自习不上，那个都是同学帮我一块儿弄虚作假，然后包括借衣服，还有老班主任也是一样的，就是知道就好，但是呢也不觉得这事儿有多重要，有多么的伟大，也多么的应该被否定。所以到了大学以后，像我这样的一个身份背景啊，到大学其实那个就觉得发现我比别人会玩，
然后呢，所以在大学我唱了四年，然后我到大学才发现，哎，怎么那么多人都不会唱歌，这是多么正常的一件事情。然后于是我不瞒大家说，我上大学唱歌我也挣了点钱。所以我想大学毕业找不着工作，我是不是也可以通过这个来点银子哈。然后呢，但是后来就发现了，就出了一个让我觉得特别悲哀的事情，我就老子决定不唱了。为什么呢，就是我记得是大二还是大三的时候啊，就是曾经有一个话剧在我们学校演，然后呢，也他们肯定因为当时在学校我老唱歌嘛，算是比较有名，然后呢，所以他们就找到我说，这个话剧当中啊有很多唱段，你来配一下音。我就屁颠屁颠去了，然后没想到到那儿，我一开口唱一下啊，可以了，你可以走了。哎，我说不用对一下词儿吗？我是个女主角配唱段。然后我当时想着，哎呀，这个角色真是没得什么可尊重的啊。然后到正式演出的时候呢，我当时就想着，连个盒饭都没混着吃，然后就让我到点就去，说等到他那个女，我记得我就在侧台在那儿，就看着女主角在上面演。然后当时我记得其中有一个配的唱段是兰花花，然后我就想着这么不尊重人，我得给他来点名堂。对兰花花那个，反正刚才已经丢过人了，我现在无所谓了哈。然后就说那个兰花花是唱的那种那个一个新的这个唱法哈，就是那个跟传统的不太一样，就是比如说第一句特别长，是那个青仙儿仙儿的那个兰仙儿仙儿，兰歌盈盈的彩海一啊，生下一个兰花花，时时的爱死个人。好，这是第一段哈，正常。然后想到第二段，我就给他来一个什么名堂呢？我说第二段是那个哦，对，五公里的那个天苗子儿，我就把这唱延长的特别长，我就让那个女主角根本搞不清楚我要唱多长，我就让她对不上我的口型。然后唯有高粱高，对吧？无疑是三生的女儿哟，树上那个兰花花好。对，唱完之后呢，那个好，我觉得那挺有意思的。他那个动作不知道做到什么，他不知道我什么时候结束。谁叫你之前不跟我对词儿？对，然后后来到后面这一段里面有那个有一句是这么唱的：是你要死了，你早早死，你早早的死，前上你死来，后上我兰花花走。然后我唱得特开心，到后面就像您说的那个，我得为我自己的情绪找点出口，所以唱完我就后上我林小英就走了，对，头也不回的走了。后来我就发现哈，这事儿就是唱歌这碗饭我肯定是吃不上了，就是我可以说照下练三伏，冬练三九，但这个委屈我受不了，对，没有尊严这个事情受不了。那接下来就干啥呢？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对，我还是做我的学问去吧。后来就决定考研算了。对，就是就看有时候就像您说的，就是我有些事情我觉得不舒服，那我就要远离这个事情。我可以如果自夸一点，我可以擅长，但是我在中间没有得到正向的反馈回报的话，我就不想干了。那接下来这个唱歌这件事就变成纯属我个人的事情，对吧？如果只要能够让我获得一种来神的日常就好了嘛，对吧？然后但这个东西到20年以后，它化成一种什么力量呢？您是有一支笔可以把一切东西画下来，我也有电脑，我也有一支笔，我可以把它写下来。于是后来2019年逮着一个机会，我就到音乐界去发言去了。我说音乐教育不该这么搞，全是分成三六九等，音乐应该是让我们更快乐的，艺术是让我们会玩的。为什么我在131那期节目里面讲到不会玩不会有艺术，然后艺术本身是让我们活得也不是说活得更快乐，让我们咱们有一个出口，对吧？让我们活得更从容一点。所以这种创造就想象教育的另一种可能，最关键的是要可能。
可能不见得一定要实现，但是我们心里就会从容，我们不会觉得当下这个事情做下去，然后我就不敢失败，我敢失败，我考研失败没关系，我还有这个本事呢，我还不仅仅有这个本事，就像您说的，我还会勾毛衣呢，我钩针可厉害了。对，就是这些你这种东西不是学校教的，就是自己好玩，然后现在视频有那么多东西，不可能要走到那一步嘛，对吧？所以这就是我的一个体会，所以后来我就讲那个把这个东西都整理出来，我觉得音乐不应该是这么搞的，音乐教育不应该这么干的，人人会说话都应该会唱歌，我对美术教育也不应该这么干。对对，就是他们就是确实你的观点可能或者是那个想法不一样，人家看到这有这种可能，那人家为什么要需要我这样一种声音和观点，或需要去帮他们带一带学生，我觉得就是这样的，所以这种可能性我从来不曾想过，但是他实现了，我也并不觉得我有多么的厉害，我只是觉得玩一玩嘛，对吧，我也失败了也没关系嘛，对吧。黄灯老师今天很幸福啊，又听唱歌，然后又谈美术，我是个艺术盲哦。您谈文学，我也不谈文学，我要谈教育。